大家好，我是小影。本期视频我将带来拥有全球顶尖动画制作水平的史诗级动画《驯龙高手3》预告资讯。本片依靠梦工厂独家动画处理引擎月光技术，创造出充满想象力的龙族秘境，绚丽无比的视觉特效与精美璀璨的场景细节足以惊爆观众眼球。那在介绍前，我们一起来回顾下《驯龙高手》的十年历程。《驯龙高手一》于2010年5月14日在国内上映，讲述了伯克岛上的维京人数百年来一直与龙族斗争，因为龙一直掠夺岛上人民的资源，岛上的人要成为龙族战士，就要杀死龙来证明自己。维京少年小哥哥是一个杀不了龙的维京人，更加搞笑的是，他还驯服了一条名为夜煞的龙，取名乌鸦仔，成为了好朋友。在屠龙考试的时候，小哥哥不慎被凶眼袭击，乌鸦仔为了救小哥哥，被维京人捉了起来。维京人们带着乌鸦仔去寻找龙穴，却触怒了龙王。最后，小哥哥和乌鸦仔一起杀掉了龙王，其他的龙终于不再受龙王的束缚，和维京人们和平地生活在一起。《驯龙高手2》于2014年8月14日在国内上映，时间跨度是5年。伯克岛上居民的生活彻底融入了龙的气息，伯克岛已经成为维京人与龙和平共存的天堂。小哥哥与忠诚的乌鸦仔开始了他们的冒险旅程，但结果却超乎预料。一方面，小哥哥发现神秘的驯龙骑士正是失踪多年的母亲沃尔卡；另一方面，四权的德雷格与龙猎人埃雷特结盟，威胁到伯克岛上的人与龙的和平。为了保护家园跟深受大家喜爱的龙，身为部落首领的小哥哥父亲带领伙伴们，以及跟小哥哥母亲联手，共同对抗敌人。但是乌鸦仔被恶龙阿尔法控制，杀死了首领。随后清醒的乌鸦仔突破了龙之觉醒，战胜了恶龙阿尔法和其他敌人，而小哥哥也成为了部落新首领。驯龙高手前两部在国内共创造了近5亿票房，它也是国内最受欢迎的动画电影系列之一，均获过奥斯卡最佳动画提名。到了第三部《驯龙高手3》，而且还是完结篇，就更让人期待了。影片获得了好莱坞权威媒体的一致赞扬，烂番茄新鲜度暂时100%，均分7分。一向苛刻的 MTC 综合评分也达到了82分的高分。第三部将在3月1日在国内上映，北美地区提前一周。那在预告中最吸引人的就是出现了一只白色的夜煞，这是小哥哥与乌鸦仔到处闲逛时所不经意发现的一个惊喜。这个对于一直是孤零零没有同类的乌鸦仔是一个天大的好消息，乌鸦仔终于可以找到一个女朋友来陪伴他。不过在乌鸦仔交了女朋友之后，这又会对小哥哥带来怎样的转变呢？当乌鸦仔开始进入一种神魂颠倒的恋爱状态时，新敌人的出现，他们将面临更大的考验。更强大更凶恶的捕龙者出现了，他们大量猎捕追杀飞龙，率领了一大队船舰前来袭击小哥哥他们。而为了保护龙群，为避免造成大量伤亡，小哥哥想要找到传说中的龙国秘境，并将大家安置到那里去。而后来他们是怎样战胜敌人，乌鸦仔是如何成为新一代龙王，我们拭目以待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，想要知道更多影视资讯记得点赞关注哦，咱们下期见。